大家好，我是癌症关怀基金会的执行长黄翠华，也是一位资深的营养师。今天要跟大家探讨的是说，有关于这个乳癌患者到底可不可以吃黄豆或豆制品，喝豆浆。那其实这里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雌激素，大家都知道雌激素是一个所谓的致癌因子啊。那讲到大豆异黄酮，它有一个名字叫做植物雌激素，所以大家就吓到了，不是一样的东西吗？吃了怎么得了呢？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来说一下，想象一下，这是一个乳癌细胞。哦，你有没有看到上面很多红点点？什么意思呢？这是所谓的受体 receptor。那呢，它这些受体大家也听过哈，我们乳癌种类很多种啊，有什么三阴性啦，有什么 E2 H2 什么 PR 之类的。这些受体呢，那你知道这个乳癌细胞超喜欢雌激素，哇，看到雌激素一结合上去，假设它这么一结合上去就完蛋了，粘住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就会帮助我们的这个乳癌细胞长得更多啦，更发展更快速了，所以不要结上去比较好吧。哦，那这怎么办呢？假设呢，我们现在吃了大豆异黄酮会有什么效果呢？你就会发现，就像这个叫做大豆异黄酮，哎，它就把你粘住了，统统粘在这个受体上啊，因为它们长得像嘛，对不对？粘上去以后会怎么样呢？当你的这个雌激素来要粘的没地方粘了，没地方粘了，多好！这为什么我们说大豆异黄酮有一个很棒的一个功能，所以我们称之为这个SERM， 就是选择性的雌激素受体调节者，这样一个功能很棒吧。好，所以呢，大家真的是不要担心。那我们从看了很多很多的文献都发现它是 OK 的哦。好，所以跟大家小小说明几个文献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，特别是针对乳癌的患者，你会发现，哎，这个针对中国人的一个大调查，超过5000个个案，追踪5年，发现懂得多吃一些黄豆、豆制品、豆腐、豆干、豆浆的人呢，他们的乳癌的复发或是死亡率都大幅下降喽。接着呢，我们对于不同的治疗方式，比方说是用荷尔蒙治疗者一样给他做这样的调查，也发现有选择这些豆制品的人，他其实是复发率少，还有很多。所以这里面从2009，刚刚说是2010的研究，那也包括2011年，还有一些乳腺癌的一些患者，甚至是所谓的这个 HR 阴性的，就是荷尔蒙阴性者，大家听过三阴性啦，什么都觉得很惨很惨哈。像这些患者，你发现呢，我们让他选择一些这个大豆制品，或是吃黄豆这些，它反而是得到一些很好的保护作用，所以其实大家是不用担心，重点是量。那我今天讲的大豆是什么大豆呢？其实它就分为，我们讲大豆是一个笼统来说啦，大豆简单来说就是黄豆、黑豆、毛豆都称之为大豆，那里面都含有大豆异黄酮。好，所以适量选择就没有问题了。为什么呢？我们适量选择这些豆制品的话，让你在血液里面的这些所谓的植物雌激素维持在某个量，也方便医师在治疗上了解你的身体的状况会更稳定。重点来咯，要吃多少量，这就非常重要了。好，比方说我们就建议你一天可以吃2到3批。OK， 什么叫2到3批呢？各位常常是听我们的节目，你一定知道哈。举个例子来说，比方说，半碗豆腐，半碗的豆腐，这样叫做一批，或是半碗毛豆也叫一批。那或豆浆喝多少呢？200cc 而已哦。190cc 了，那差不多200cc， 200cc 就等于一份的蛋白质。也就是举例说，你喝一个豆浆，200cc 就好，然后呢，再吃半碗豆腐。然后再加半碗毛豆，这样是3份3批。那如果你是喝一个豆浆200cc， 再加上半碗毛豆，这样2批也 OK。 好，大家都知道，这个乳癌的罹患原因成因当中，你发现什么呢？动物性食品吃太多，乳癌的风险高，所以选择植物性蛋白质，就避开这个动物性蛋白质吃太多导致乳癌的风险提高。